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ZZ Lab， 我是振振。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刚刚买到的一个戴森的吸尘器的一个替代的电池。为什么要买这块电池呢？因为戴森吸尘器呢，经过我这个几年的使用，它的电池呢已经非常的不好用了，就是用几分钟它就会没电，所以呢我就买了一个替代品。这个替代品标注的是7680毫安，它是这个原装电池的3倍多，所以我也很期待看它到底这个性能有多么的强大。今天呢就跟大家一起来我们进行一个电池的换装。好，那在你观看我视频的同时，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也欢迎你订阅小猫的频道。我们现在就开始。我买这个电池的同时呢，商家呢也赠送了这个螺丝刀。我们现在就用这个螺丝刀啊，把这个戴森的这个原装的电池先卸下来。按照说明来讲呢，这个电池是有两颗螺丝固定的，在把手这个位置有一颗螺丝。我们先把这个螺丝拧出来。好，这个螺丝应该已经好，第一颗螺丝已经出来了。然后呢，第二颗螺丝呢，在这个里面，它必须把你这个集尘筒先拆下来，才能拧里边这个螺丝。我们现在就把这个集尘筒打开，首先先要拉一下这个红色的，再拉一次，先拉一次，把这个盖打开，然后再拉一次。好，现在这个集尘筒就可以拿下来了。这时候我们看这个位置，这有一颗螺丝，这就是这个电池固定的第二颗螺丝，我们把这颗螺丝也拧下来。好的，这个螺丝也出来了。现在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电池好拿出来了。这就是戴森的原装的电池。这个呢，就是我新买的。现在我们就把它放进去。好，基本上是严丝合缝。那我们现在拿这个螺丝再重新上一下。给它拧上。OK。然后同样这边，我们也要把这个螺丝拧进去。也要拧进去。先把它放好，然后拧进去。好。现在我们这个电池呢，已经正常通电了。现在我们就把这个集尘筒重新装回来。OK， 现在我就要进行测试一下，看看它这个电池到底是能用多长时间。因为之前在这个原装电池新的时候啊，它大概是能用10分钟左右。如果这个是3倍的话，那我觉得它应该能用30分钟。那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欢迎你给我留言，为我点赞转发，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回再见，拜拜。